由唔同嘅角度分析血管同血液嘅状态。而家佢就诊断你哋会猝死嘅风险。今次嘅诊断有两个地方需要注意嘅。首先咧，第一系血管嘅强度，另外第二就系血管内壁有冇出现凸起咗嘅硬块。我哋要留意有冇以上嘅情况。要诊断三位因为血管问题而猝死嘅几率，首先医生就要留意血管嘅表面系咪可以灵活咁活动。另外就系睇下血管内壁有冇危险嘅硬块而有风险。首先要睇下有冇硬块。这个检查是用超声波检查颈动脉。检查之后有异常的是钢针油尾和重奇茂。检查结果是在他们的血管某一部分发现了有硬块。蛤？钢针油尾的颈动脉里面发现有硬块。这里是当时的影像。这边呢还算正常的，但这边就厚了一点。肿起了。在这里有一点肿起了，表示颈动脉里面有硬块。大概有 50% 的硬块在血管内壁形成了。真的很恐怖啊。虽然钢针油尾的血管内壁有一半被阻塞了，不过暂时都不算有太大问题。是这样，硬块是怎样形成，究竟会不会导致有生命危险呢？不一定是因为血管越来越狭窄令到血液不能够流通而形成硬块的，它因为曾经受过一定程度的伤害而形成。血管内壁的硬块一受到伤害，就会产生大量血小板涌去封住伤口，而这些血栓剥落了之后，就会很容易导致血管栓塞了。在颈的其中一个地方的血管有硬块，甚至是脑入面的血管都有同样机会发生刚刚所讲的情况。全身所有血管都是联系住的，如果突然晕低都有猝死的风险，所以很危险。慈谷医生指出脑梗塞的危险性。根据日本厚生劳动省数据，60岁以上脑梗塞的患者数量有急速上升的现象，所以钢针油尾现在的年龄就有点危险了。另外重奇茂有三个地方有硬块，而铃木就没有异常的问题。另外三位的血管的柔韧度都没有问题，但是在血管的强度检查就发现重奇茂血管强度有异常。血管是否可以柔软地活动，就要看血管内壁的细胞膜，俗称血管内皮细胞，究竟是否健康和结实。血管内皮细胞即是黏附在血管内壁上面的细胞。内皮细胞一旦受伤，血管就会变硬，变得脆弱，导致有生命危险的血管事故，很多都是因为动脉硬化造成。今次的检查就是看看血管内皮细胞的功能是否正常。如果内皮机能的数值有 6.0 以上，就等于有强韧的血管；如果低于这个数值的话，就等于有动脉硬化形成的可能性。重奇茂的血管强度是，重奇茂的结果是数值有 2.7 的，那即是相当之差。重奇茂的血管的强度数值竟然是正常数值的一半以下。是严重级啊。因为我哋平时出游比较多，好少留喺屋企嘅，所以不时会暴饮暴食，仲会玩到天光先翻屋企添。咁即系三种坏习惯都做齐啊！你啱啱所讲嘅嘢咧，全部都会增加血管嘅伤害同埋负担嘅。
令到从其貌血管的机能降低的原因是因为他的生活习惯。最坏的情况有机会造成心肌梗塞，猝死的可能性也都会提高。而且患上脑梗塞的风险最高的是从其貌。相反，钢针有尾和铃木血管的强度数值是有 6.0 以上，所以没什么大问题。最大的问题是从其貌，血管柔韧性不够，有三个地方有硬块。那究竟以上所说的实际上是怎样形成的呢？这里就准备了一个血管的模型，就这么看下去，大家都明白到健康的血管里面是什么都没有的，而且最明显的特征是非常柔软，就算不用怎么用力都非常有弹性的嘛。至于从其貌和钢针有尾的血管呢，为了令大家看得清楚明白，硬块就好像这样在这个位置，如果有硬块的话，血管一半以上就被塞住了，就好像这样，咁呢个位置完全就变得好狭窄啦，好恐怖啊！最坏嘅情况系血管完全变到硬崩崩，完全冇晒柔韧性，真系唔讲得笑啊！血管可以讲系已经变得好脆弱噶啦，随时都会有折断嘅可能性嘅，好似一屈就断咁啊！好恐怖啊！冇错啊，一断就弊啦。今日会讲解点样先可以令血管变翻强健同埋柔韧，避免硬块嘅恶化，所以准备咗一样嘢，佢有助减少硬块形成。即是令到血管不会这么容易有裂缝的嘛。就是这样东西，哇，大家一定很喜欢它。就是这样，刺身。其实有研究指出，刺身是可以令到血管强健的食物来的。血管的医生慈谷医生为了令钢针柔美和从其貌的血管回复健康，就告诉他们是什么食物可以帮助血管回复健康。咁而家咧，就为大家介绍帮助血管回复健康嘅食物啦。系系，嗰样咧就系吞拿鱼啊！哎呀，我中意食啊！吞拿鱼啊！但系咧，所指嘅唔系天然嘅吞拿鱼，而系养殖场嘅吞拿鱼。哦，要食养殖场嗰啲啊！令血管冇咁容易受伤嘅秘诀，就系食养殖场嘅吞拿鱼。不是吃高级的天然吞拿鱼，而是吃随时都可以买到的养殖场的吞拿鱼，有可能增强血管健康。因为吞拿鱼里面含有大量 EPA 的脂肪，比起天然的养殖场的含有更加丰富的 EPA 和 DHA， 很丰富的。啊，关键在于EPA， 鱼的脂肪含有大量的 EPA 成分，青鱼和竹甲鱼之类的沙甸鱼类是含有最多的。其实养殖场的吞拿鱼是含有大量的 EPA 的。 EPA 是有助治疗血管中的伤口的，可以说是血管科医生来的。哦，原来是这样的。是啊，就是这样。EPA 可以帮助抑制血管发炎，有强烈抑制硬化形成的作用。如果长期摄取 EPA 的话，有机会减轻三分之一患上心肌梗塞的风险。为什么养殖场的吞拿鱼含有更多的 EPA 呢？秘诀在于它养殖的方法。日本养殖的吞拿鱼是为了提高吞拿鱼的脂肪含量来去养殖，自自然然比起天然的吞拿鱼， EPA 的分量会多一些，而且每日都是为含有丰富 EPA 的青鱼做饲料，所以就累积了更多的 EPA， 变成一条全身都有很多 EPA 的鱼了。而且啊，仲要系赤身嚟嘅。赤身，虽然天然嘅赤身 EPA 嘅含量咧系比较少啊，喺呢度养殖嗰啲吞拿鱼赤身，就等同天然吞拿鱼中拖罗同大拖罗嘅等级，因为含有丰富嘅 EPA。
当一日结束，你会唔会谂呢日做过嘅嘢？与其回想，不如好好享受。你会发现过程中有唔少收获。该埋单。其实最好嘅一直喺度，人生咁先有味。道地极品乌龙茶。呢个世界咩都有保用，单车有保用，夹有保用。咁买二手车呢？嚟九龙湾综合名车展，呢度有各国名车。最重要嘅系有六个月嘅售后保用，又有机电处嘅注册技工，加上系运输处指定车辆测试中心，一条龙服务。九龙湾综合名车展。牛腩排独有 ProEpsol 配方，结合益生菌同专利九比一益生元组合，肚仔营养好。BB 更容易吸收美好大世界，仲有牛腩排 Meal Plus 营养组合，好啱小朋友吸收。一个清新笑容，融化彼此陌生。黑人双重薄荷牙膏，一笑胜千言。参加抽奖赢100万奖品。搜寻 Dali Facebook 了解更多。我哋大家都有属于自己嘅朝早同早餐。KFC 香烤鸡扒，肉嫩多汁，仲有多款配搭，照照啱你心意。另有自悭精选12元起。Expedia 旅游教练，用手机 app 买套票，日韩台泰三日两夜连睡，靓仔价1077元起。去旅行，去旅行。夏日水润基尼系活力清新甜美，新登场清新花香，活力果香，全新 Gap Go Fresh 清透配方，触感轻盈，激荡透心清爽，唤醒肌肤活力。Gap Go Fresh 发再生洗发露系列有20多种中药成分，夜由根源做起，先可以令头发健康。我大只坤咁好根基，挨得又打得，健康就乜都得。发再生，你嘅中医药护发专家。三国走唔出我手指罅嘅，丞相合阳失手。合肥又冇咗，襄阳都系边个？野心仲大过我！超人气 S 级战争策略手游乱世争霸，快啲嚟打捞啦！明伟啊，你知唔知咩叫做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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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一张凳要自己争取噶。参加青年委员自荐计划，可以坐喺唔同嘅政府咨询委员会，讲出我哋青年人嘅谂法。只要你是18至35岁，就可以透过计划自荐加入呢10个委员会。7月16日就截止，上 hab.gov.hk 了解下啦。你张凳准备好啦，我等你埋位。大包细包尽在掌握。我而家拎住一只蓝皮包喺度，唔好咁大声啊，吹都吹手啊，超大只啊！呢个都有20年啦。有料，仲要有创意。其实7分食材，3分系师傅咯。煎罐头包我真系第一次喎。好靓啊！呢度真系觉得呢一种生活好梦寐以求咯。喜庆集团特约寻找高端美食，星期日晚10点半，奇妙电视77台。超级强化血管嘅食材系养殖场养殖嘅吞拿鱼。咁究竟要点食先可以摄取更多嘅 EPA 呢？如果用煮的话，会失去大概 20% 的脂肪的，所以生食会比较好的，可以 100% 摄取。所以今次江真由美和松崎茂就在超级市场买了养殖场所养殖的吞拿鱼刺身，一日一餐连续食10日，看看会怎样。进食养殖吞拿鱼生活开始了。首先江真由美的进食养殖吞拿鱼的生活是，当然是吃刺身啦，是赤身刺身，我不客气啦。好味啊。在这个进食养殖吞拿鱼测试，适量饮酒都是可以的，啤酒的话就是350毫升，
日本酒的话就两支好了。然后轮到松崎茂的进食养殖吞拿鱼的测试。因为在工作的地方，所以没办法。这一天的午餐是牛肉饭和吞拿鱼刺身。因为一天都是吃一餐，所以都不会觉得厌的。连续十日进食养殖吞拿鱼的测试之后，到最后血管起了什么变化呢？再同两位做多次检查，究竟结果是点呢？血管内皮机能所显示血管的强韧度的正常值是 6.0。 女演员江真由美就由 6.8 升到去 10.7。 好犀利啊！只是实行了十日啫，真的好犀利系咪啊？然后之前是正常值以下的松崎茂就升到 4.4， 虽然还是低过正常值，他要继续努力。但都看到血管有改善啊。跟着听下医生讲解硬块方面的事。刚刚的 X 光片就可以看到血管发炎就没那么容易形成了，因为 EPA 有帮助治疗血管发炎，之后硬块就不会再恶化，而且还会逐渐稳定下来。从期望如果继续实行每日一餐进食吞拿鱼的话，和改善一下生活习惯应该会好一点。同时进行的话，和减少一些坏习惯，身体就会回复健康，少点病痛的了。前辈要禁止玩通宵，玩通宵不行啊，不可以啊。好了，其中一件事告一段落了，但是铃木又怎样呢？其实在今天的检查里面，他身体里面发现了严重问题，而且还有机会危害生命。虽然他的血管很健康啊，都没什么硬化形成，不过呢都有猝死的机会，有心肌梗塞的机会，有脑梗塞的机会，心绞痛还有心律不整的，全部都有机会幻想。其实是他的血液里面发现了意想不到的东西。啊，血管强健，没有硬化形成，正常应该是没有问题的铃木。但是将来你都一样有危险的，因为发现了一样很不安的成分。哦，原来是这样啊。铃木体内所发现的不安的成分是，就是白色的血。白色的血？是白色的血。正常的血一分离的话，红血球就是红色的部分，而透明的部分就是血浆成分。这里是铃木的血液样本，用快镜看看。铃木的血浆成分变成了白色的混浊物。其实这些白色的血究竟是什么呢？是残余物。有问题的地方就是这些白色的血，亦即是残余物。所谓残余物亦即是脂肪。残余物亦都是等于坏的胆固醇。血管内壁的膜一受到伤害，脂肪就很容易进入伤口里面，隐藏在血管里面不断地成长，形成了肿瘤。残余物令到血管内壁的膜坏死，侵入内壁里面。动脉硬化的原因就是硬化逐渐变大，可以称为破坏血管的元凶。所以呢，会引发心肌梗塞和猝死的机会，因为有这样的危险性，所以你要注意。所以如果体内血管有残余物，就是一个特征。这些残余物会大量在血液里面停留的，而患上的人呢，因为有大量中性的脂肪积聚，
中性脂肪正常范围是在150以下的，但是铃木里呢就有成1905喎。1905数值差太大了。铃木的中性脂肪值竟然有1905，这个数值是正常值的10倍以上。我看到都吓亲啊，为什么数值可以这么高的？慈谷医生说，其实如果有代谢症候群的人就会有白色的血。健康诊断里面中性脂肪数值的正常值超过150的人士最好就特别注意一下啦。咁究竟点先可以回复正常的血液呢？啊，好严重啊！白色的血竟然会引发咁多嘢喎。大家应该不时都听过坏胆固醇呢个词汇噶啦，坏胆固醇会喺呢度积聚而成嘅。近年呢，白血形成的原因是因为残余物在这个位置，因为有伤口就在伤口位置直接形成硬块啊。是啊，没错，就在这里形成，大家开始明白。哦，那即是形成硬块的原因是因为有残余物啊。铃木真的好彩啊，他现在发现到就可以预防。没错啊，大家都可以提早认识到这件事。好了，大家不用担心的，究竟有什么办法消除残余物呢？要由平时我们的进食开始改善的。是，我明白了。就是大豆第一。医生的推荐是每一餐在开始进食之前先吃大豆，所以大豆第一。因为大豆含有丰富的食物纤维，有助排走肠内多余的糖分和脂肪。另外，大豆的蛋白质因为需要时间去消化，所以最初先吃大豆就可以缓和糖分和脂肪的吸收了。即是要阻止吸收过多的糖分和脂肪了。医生说，只要减少在血液中的中性脂肪和残余物，不断血液就会有所改善。不断大豆第一的实行方式是什么呢？首先，为了减少糖分，每次的饭的份量变成半碗，而另外那一半就是最初要吃大豆的份量。每日进食一次大豆，然后医生推荐大豆的料理是用蒸的方法去煮，即是蒸大豆。大豆入面的食物纤维呢，是叫水溶性食物纤维，相信大家有听过啦。透过煮熟食物先会出现的纤维，尽可能就是可以将营养素毫不浪费地全部进食，而大豆呢就可以做到啦。在日本的超级市场可以见到一包包的蒸大豆。如果不吃大豆的话，纳豆、豆奶又或者枝豆都可以的。因为铃木先生含有白血的情况比较严重，一日一餐的话太少了，所以就一日三餐都要吃蒸大豆。强烈執行大豆第一行动，執行时间为2个星期。究竟到最后他们血液有没有改善到呢？验证开始。啊，今天是开始蒸大豆生活，今天的早餐是蒸大豆啦。白和白也未增长，还有就是猪肉和白菜金煮，叶青瓜啦。早餐好丰富啊，当然只是吃了大豆先啦。然后就到午餐，又是大豆啊，同饭各一半，同埋叶青瓜，就是今日的午餐嚟啦。就算是出街吃都好，当然都要有大豆啦。仲未觉得厌啊？咁嘅情况维持咗2个星期。2个星期之后再去检查，究竟铃木嘅白血情况有冇改善到呢？
大包细包尽在掌握。我而家拎住一只蓝皮包喺度，唔好咁大声啊，唔吹到吹手啊，超大只啊！呢个都有二十年啦。有料，仲要有创意。其实七分食材，三分系师傅咯。煎罐头包我真系第一次喎。好靓啊呢度，真系觉得呢一种生活好梦寐以求咯。喜庆集团特约，寻找高端美食，星期日晚十点半，奇妙电视77台。绿茶经过高温烘焙成为配茶，茶汤金黄，味道温和不苦涩，独特的烘焙香气，北川半冰为商店，传说配茶。松露馥郁迷人，滋味香浓，用心钻研，秘制出芝士松露酱，原味享受，源于不懈追求。KFC 创新金钻芝士松露点脆鸡，要脆就脆 KFC。我哋深信天然营养令消化轻松，所以美素佳怡用特有嘅 Lock Nutri 营养锁流系统，充分保存好天然营养，消化轻松好 easy。荷兰美素佳怡。感谢妈咪支持，香港澳门销售 No.1。Booking.com 有各种住宿俾你选择，无论系回归大自然，定系探索大城市 ，budget 几多都冇问题。想改变主意，好多时都可以免费取消，之后想几时再 book 都得。Booking.com，Booking.yeah。德国宝高速桑拿窝，多层精格设计。30秒极速喷射蒸汽，边蒸边食新鲜美食。10大自动程式，一按即蒸，蒸滋味真乐趣。德国宝高速桑拿锅，加油德国宝，生活冇烦恼。番禺古早菜，来历大考验。蛛网油最惊喜嘅嘢，经典。高师傅识食又识计，呢个鱼肠又好腻又好味嘅菜。李纯恩名厨寻香味，今晚10点半，奇妙电视77台。喜悦启发灵感，会心共鸣，奇思妙想，书本的乐趣和魅力，任你尽情探索，共享喜悦新时代。时空奇案，尸体瞬间转移。9点钟搬运尸体，10点钟翻到嗰度，绝对系冇可能噶。警视厅搜查一科长，今晚12点半，奇妙电视77台。好啦，大豆第一击计划情况究竟会变成点呢？宫泽小姐，系呢度有铃木嘅血液。左边的是2个星期之前的白血检验情况，而右边就是经过大豆第一之后的检验情况。在血液抽取样板后面摆只手指去看看，结果很明显。哦，看到手指。由原先混浊的血液混浊到连摆只手指埋去都看不到，现在就稍微改善了很多了。之后铃木的中性脂肪含量由1905降低至1730。医生啊，他的白血情况改善了，是不是真的减少了患血管疾病的风险呢？没错，白血里面所含有的残余物，即是中性脂肪，会引起动脉硬化。如果中性脂肪含量减少了的话，风险就当然是会减少了。而且如果继续进行这样的饮食习惯的话，有机会连代谢症候群的脂肪都会减少埋嘅，同埋当中的残余物亦都好难形成嘅。食吞拿鱼同大豆啊！跟住落嚟，因为膝头痛令行路有困难，哎呀，同埋哇，长期受肩颈痛的困扰。